不早起不费妈，10分钟搞定美味早餐。木盒里边打2颗鸡蛋，搅拌均匀。2勺燕麦60克，去核红枣4、5颗，黑芝麻半杯，爱吃的坚果，50毫升牛奶，搅拌均匀。盖盖儿，微波炉高火8分钟。时间到，出炉，满屋的燕麦红枣香。倒出来看一下，背面也这么优秀。晾凉以后切块，大人孩子都爱吃，不光可以当早餐，还可以当追剧小零食。